出来一个小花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呢给大家录一个 Vlog， 是600万粉丝的一个小小的庆祝啊。这些信呢其实是前两天在机场收到大家的信，这两天工作比较忙，还没有来得及读，然后想趁这个机会呢和大家一起来看看大家的信。然后是这个吧，我顺手带的手机壳啊，那个不好意思啊，我以为是送给我的，你可以联系一下我们公司的同事，然后他会给你发回去。然后今天挑几封，挑五封，然后先在这个视频里面读一下，然后剩下的呢我会回去慢慢读。第一封，这个敖哥是谁写的？这个敖哥啊，看看敖哥写的是什么。你好王子奇，我是小五做的一个采访视频知道的你，入坑是在新奇这个角色，这个角色很有魅力，演得好，整个人物很鲜活，期待你接下来所有的作品一定会发光发彩，会有更多人喜欢你，可以看到我身上真诚的力量，真的想让我知道我有很多人的支持，走正道，拍好戏，演员就是要靠作品说话，支持嗷嗷王哥。现在工作还没有找到，对未来很迷茫，但是不会放弃，今年真的很倒霉，可能是本命年的缘故吧，我本命年也不太顺，但是熬过来就好了。第二天手机掉水里，前两天摔了一跤，完了他把我当树洞，结果把它全念出来了啊！我不会说是谁的啊，但是也有好事发生，他中了彩票，之前没有中过，然后还抢到了巡演演唱会的票，算是最近最好的事。其实我觉得我们要多关注身边让你开心的事情，然后这些不开心的事呢就不要放在心上，报复。好，这是哭凹哥的，那天我在机场发现的这封信啊，这是一个粉丝画的一个头像。哎，我有保存一个也是粉丝画的一个头像，看到吗？是不是同一个人画的？好像画风不太一样。希望，怎么又是敖哥啊？希望敖哥带领热气球走向共同富裕啊！这封信，奇门永存，共同富裕。秃王哥笑死，第一次写信也不知道写点啥，记忆中上一次提笔还是在上次。祝王哥越来越自在，越来越从容，做想做的事，不忘初心，义无反顾。舍我其谁，大活下去吧。这个字还蛮好看的。有一个问题，王哥会觉得送信有点中二吗？话说这信真的能看到吗？你说我看到了吗？他没哦，有三七，是三七页。好，看到了。哦，我再看看读哪一封，从下面挑一封。兔王子七，这一封。总算不叫熬歌了。很开心你又一部剧获得了大家的关注与认可，此处不得不夸赞我自己的眼光一如既往好。很久没给我写信了，上一次还是2021年的时候，重要的事情一般最后说，所以快一个月了，你什么时候进组？事业粉倍感焦灼，好好照顾自己，注意身体，祝暴富早日暴富。好，是狗狗也觉得可以，5月14号的封信。再来一封，来个远一点，来个这个没有性质的，比较真实随意的一个，也没有吐谁的。你是不是给错了？你不会给别人的吧？兔王子奇啊，看一下。嗨，兔王子奇啊，这个字也很好看，反正你们字都挺好看的。
这个字也很好看，很工整。我是嘎嘎，阿嘎阿嘎，什么？是你的一只粉丝，我妈妈和外婆都很喜欢你，大声呐喊，希望今后你的发展越来越好，祝你前程似锦，希望我也可以考研顺利，还不知道你会不会看呢。 Sorry， 只有学校的性格纸，如果我见到你并送出了，记得哦，不对，有机会翻下我微博，秃王子奇。你微博叫啥？你微博叫啥？其实性格纸挺好的，性格纸就是用来写信的，然后它很工整，很好看。浙大城市学院，谢谢看见了。然后哦，这有一封，有一封来自我家乡湖州的一封信。哇哇，这个信纸好像更古老。那女生的字真的都很秀气，都很好看。你好，王子奇。我不知道写信收了之后是否会真的看，但我还是写一下吧，哈哈哈。我也是湖州人，老乡，你好。但我感觉现在你好像也不太回南方，多是在剧组或是在北京。祝你事业顺利，虽然看你一点点火起来很开心，但也不希望你被太多人打扰。很开心能近距离见到，虽然最近网上有声音说你胖了，说实话确实是胖了的。就自从冬雨是杀青之后呢，就在生活吃喝方面稍微就减少了一下这个制约上限。我觉得你会成为有作品的演员的。小五座和只是结婚的关系，我在当时播出的时候就看了，很喜欢小五座。关于这下面说了他的一个恋情，他的恋情故事我就不太方便给大家念了啊。过了狂热追星的年纪，和你分享一下我的生活啊。加油，王子奇！看最近的视频，你眨眼频繁，好好休息。我以前也喜欢啃手。但现在已经戒掉了，愿我们都要顺利。来自湖州的小苗，不是啃手那天，那天我的手上有一个倒刺，我就很难受，我想把它咬掉。啊，看见了，小苗来自我的家乡湖州。哎，我想再念一封这个红色的报复，来自田城，这个信封做得很精致。Hello， 王哥，好久不见，哇。字也好好看呐、啊！突然发现人会在不同的时期喜欢上你，嘻嘻。其实最开始朋友给我推荐小五座的时候，我还浅浅质疑了一下，觉得不可以。不过之后再看《隐私城》，我又返回去补了一下，知道我还有很多待播剧，请逐一抬上来，好吧？嗯，应该很快就会和大家见面了。看完《新奇》之后，我只想说。火了。之前去机场的时候明明人很少的，结果这一次之后人爆多，秩序还不好。其实我觉得大家能够来机场接我，我很开心，很感谢大家，但是我们还是要注意秩序。其实我觉得我一直是这个态度。其实喜欢我比较久的粉丝知道我那个微博营业其实不太多，然后我是想说，就是我们各自有各自的生活，然后我希望你们看到我的时候都是在好的故事里面，好的作品当中，不用为了我去跑得很远去到机场来接机。其实我觉得我们都有各自的生活，然后在作品中相见吧。很感谢你们，然后这些信呢我会回去接着读，然后今天还有工作，马上要继续往下走了。然后很高兴我的粉丝们今天到了600万，也告诉你们，你们的信我都有在看，谢谢你们。然后刚才又拆了两封，看到了豆仔他抄的
来自印度尼西亚的信，他抄下来的，然后全是英文。嗯，我需要好好的回忆一下词汇量。这叫什么 ？Avana， 好吧。看见了。哦，豆仔要毕业了。毕业了，他说他会有些迷茫。我觉得不用什么迷茫，就做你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然后在过程当中，有一些迷茫就会慢慢的消散，会在过程当中变得越来越好。好，拜拜。